各位观众老爷好，上期《荒野间谍》第1季的点赞没有达到预期，肯定是太难看。侠叔当即手起刀落，把第2季砍了。紧接着，侠叔就回忆起观众催更行星续集，想了想，觉得这个好，就更这个。结果，为了拯救惨淡的播放量，侠叔决定紧跟奥运会热点做一期福原爱的纪录片。结果，那这傻子都知道，肯定得再接再厉，继续紧跟热点呢。这不，侠叔又给大家更新小动物来了。小野猪出生没几天，就已经学会打理床铺，这份自律来自于野猪家族严格的家教。就连喝奶时都要划分等级制度，因为不同供应点的供奶量有多有少，所以只有最强壮的小猪猪才能抢占前排，享受无限畅饮。肚子刚填饱，早操时间到，上面有跨栏、自由搏击、肉蛋葱鸡。大家都知道，只有经过锻炼，肌肉才会更结实，肉质才更加鲜美。让我再长大一点儿，断奶的小猪猪开始吃嫩草，还得跟着大猪猪学习识别哪些是猪食，哪些猪都不吃。野猪繁衍生息，阖家欢乐的小日子过得挺惬意。但阿狐却没有那种世俗的欲望，独自宅在家里，足不出户。如果公狐狸来搭讪，他就热情的招呼。这样的款待谁顶得住？阿狐已经身怀6甲，对男人没兴趣。他需要大量的睡眠度过50天的孕期。不久，7个仅100克重的小生命降生了，在妈妈的陪伴下，他们将在巢穴中度过4周。1个月的时间足以改变森林的样貌。春天适宜的环境催生植被，转眼小狐狸也长大了。小家伙对外头的世界充满好奇，决定来一场小小的冒险。但直到夏天到来，他们才会完全独立，离开养育自己的家。有个窝很重要，就像这只鼠辈正在整个森林黄金地段的家中睡大觉。黄蜂蜂后不请自来参观这所豪宅，在遭到阿鼠的反抗后，居然从裆下掏出家伙。功夫再高也怕菜刀，尽管阿鼠有体型优势，也只好开溜。看，只靠自己的努力也是可以拥有一套房的。但对头鹿来说，老婆在的地方才是家。作为鹿群首领，头鹿坐拥后宫佳丽3000，这个家还蛮大的。饱汉不知饿汉子饥，单身雄鹿狂怒，向头鹿发起了挑战。但俩鹿都没想到，竟被其他家伙偷了家。决斗需要进行半小时，足够这只年轻雄鹿登短廊好几次喽。这些生命用不同的方式开创自己的传奇，续写大自然的传奇。他们无需文明开化，更不用人类作为神明去指点迷津。他们本就处在一片神话的森林，在印尼的婆罗洲，有着远离城市喧嚣的秘境，保留着原始生态的斑驳，如同地球上最后的乐园。鼻子越大，伴侣越多，谦谦君子不受欢迎。这是长鼻猴一族的铁律，这些猴爱吃低卡嫩树叶，尽管不好消化，但好在它们每个都是死肥宅，身躯伟岸，肠胃健硕，还有闲出屁的漫长时光来慢慢消化。但嫩叶本就不多，猴子却不少。等到坐吃山空，猴子们决定搬家去河对岸，可河的下面是敌人。不怕，猴子们纷纷跳河。这动作完全能媲美菲律宾炸鱼队。不仅如此，他们还拥有连指的手脚，是天生的游泳健将，能在保持安静的同时快速过河。捕食者一无所获，得亏它是鳄鱼，几个月不吃也扛得住。但马来熊不接受挨饿，作为仅次于大熊猫的濒危熊类，熊孩子个头没比2哈大多少，十分注意饮食安全。他这次选择了极负盛名的白蚁餐馆，点了份白蚁饭套餐。正吃得津津有味，却猛地发现套餐里居然还附赠了蛇羹。瞧把这孩子吓的，这惊喜就像你点了一碗过桥米线，却在汤里捞出了红伞伞，赠品还是医院多日深度游。熊孩子给了个差评就跑，心情有点糟，吃甜食最好。他来到蜂蜜食堂，用冠绝熊类的40米长舌扫荡甜美，轰炸味蕾。心烦意乱抛脑后，酒足饭饱躺枝头，微风拂面，睡个午觉，3个字妙。而就在雨林的另一头，猪笼草有完全不同的就餐方式。大家知道，猪笼草作为山地树区的御用马桶，也会通过诱捕昆虫摄取营养。但有一种苹果猪笼草却彻底放弃吃肉，成了素食主义者。他必须静静等待，等一片有缘的落叶闯进他的世界，然后将对方消融，化作自己成长路上的养分。可
可叶子消化起来不容易，所以苹果猪笼草聘请了帮手，杰绝借住在这里，帮助猪笼草消化叶子以偿还房租。红毛猩猩笑了，这表情带着3分凉薄，3分讥笑，4分漫不经心，因为他住在树上，从来不付房租。如今这片曾经的动物乌托邦已不复存在，80%的热带雨林被棕榈树种植园取代。如果这些动物继续丧失栖息地，那大自然最后的伊甸园终将消逝。热带雨林孕育出丰富的生命形态，相比之下，非洲的纳米布沙漠显得过于荒凉。但正是因为人类鲜少踏足，这里反倒成了动物们的理想国。鸵鸟小伙正在追逐鸵鸟姑娘，挥洒青春的荷尔蒙。姑娘看不上小伙，但小伙不愿放弃。都说强扭的瓜不甜，但起码解渴呀。可鸵鸟姑娘不愿意承担这份风险，因为雌鸟受孕后需要大量的食物补充营养。看着满地贫瘠，新植被只会在雨后出现。小伙的扭瓜行动以失败告终。但就在这时，情场老鸟登场了。他先展示男低音般的声线，然后便开始了自己的绝活。鸵鸟姑娘放低翅膀，表明她已经心动了。原来女孩只中意这样的男人。鸵鸟小伙在脑中记下了笔记，这堂课让他的鸟声受益匪浅。生命的痕迹为贫瘠的沙漠增添了一份趣味。当雨水过后，在地下沉寂数十年的种子重新迸发出原始的生命冲动，为这片单调的黄色画布上晕染出艳丽的色彩。但对非洲来说，黄色总是它的主色调。当烈日持续暴晒，大地再次回归到它原本的样貌，但在沙土之下，其实隐藏着庞大的蓄水池。沙漠中的绿洲也因此而存在。为了吃到树上的果荚，阿象使出了杀手锏。可以看到，水与沙漠并不冲突，就如这片骷髅海岸。黑背狐狼千里迢迢来到此地，就是为了久违的开个荤。然而，就算是未成年的海狗，在力量和体型上也已经不输阿狼，逼急了也会狗咬狗。而刚出生不久的小海狗，有母亲保护也难以得手。更何况这里还有同类的竞争对手，抱团扎堆儿，个个凶巴巴的。为了讨口饭吃，阿狼低下了头。虽然猎杀活海狗十分困难，但好在狐狼是食腐动物，在骷髅海岸有20%的海狗幼崽会自然夭折，所以就算吃不上一口新鲜的，吃隔夜菜也足够阿狼饱餐一顿。但事情不会这么简单，麻烦的家伙又出现了。棕猎狗拥有大上1圈的体型与强劲的咬合力，连阿狼的隔夜饭也要抢。狼生不易，阿狼只能在狗嘴下讨点肉吃。沙漠里的生活一点也不轻松，到了夜晚也仍然有动物在忙碌。大眼短头蛙最爱吃夜宵，一顿能吃100只白蚁，祸从口入。看着圆鼓鼓的体型，不是没有理由的。见阿蛙吃独食，有人眼红了。迟到的金眼加入了饭局，就像你一样，朋友叫你吃夜宵，你用减肥做理由拒绝他。但等到朋友都出发了，你才转头一想，吃完再减也不迟啊，又屁颠屁颠的跟了过来。他马观众一直可以的。就算是沙漠，只要没有人类的侵扰，也能够成为动物生活的乐园。每一片土地都是自然安置生灵的伊甸园，也是神明承诺给予万物的应许之地。那本期内容就到这儿了，喜欢这期视频的观众，把你的硬币拿回去，那是我应得的东西吗？我没有那么贪心，点个赞就好了啊！你怎么能真拿回去呢？你太过分了吧！我是夏叔，我们下一期不见不散。